那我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我们这种洗冷气的，你们有没有在卖场看过那种用喷的？有，我有看过，就是噔噔，感觉超方便的。我个人觉得也是很方便。我们洗冷气其实最重要的就是那个刮风的地方，就是这个。有没有刮风的地方？它就是平常是在我们冷气大概这个位置吧。好，这样子。示意图大概是这样啦，因为我把它分解掉了，分解掉以后就变这样。我们回到这边，那很多人会质疑说这个东西到底有没有效？我个人觉得说每样东西它诞生一定有它的道理，没有错吧？所以也没有说有效或不有效。但如果说我们今天这个冷气如果要洗干净的话，这个就是它的鳍片嘛。那我们使用的水在冲的时候，有没有看到这个水会贯穿过去？你翻过来，它也要能贯穿过来。水是可以贯穿过去的，就是好了之后，就再上这个冷气的药水，上完冷气的药水之后，最后再把它再冲一遍，把它冲干净。这个就是大概洗冷气的流程。那这一罐的话，它简单来说，它就是把它的压力以及它的除臭的特性，把它综合起来。你可以看一下它喷过去，摇一摇，大家可以看到吧？我们来冲过去。有没有？它要很靠近才有办法做贯穿过去，所以它如果要真的深层就是要洗干净的话，会比较困难，因为它这个是没有办法穿过去的。那我们一般冷气如果挂在上面的话，你不可能去喷到后面吧？那你要它贯穿过去的话，会比较有难度。所以我觉得它的效果会是在于帮你稍微把味道除臭，把上面的菌给稍微杀掉。但你看哦，它这个东西流下来的时候，我们这样喷嘛，流下来的时候。脏东西它会流到你的室内的排水里面，这样有可能会把你的排水给堵到。所以我认为它这个东西就是稍微可以帮你的部分给稍微除臭一下啊，或者把里面的菌给杀掉啊，所以是这罐的效果。那真的要深层保养的话，还是要用这种强力水柱啊去冲，让它有贯穿过去的效果。